阿扎さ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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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扎さん。阿扎さん，阿扎さん。哎，干嘛一套子？哎呀，什么阿姨？阿扎さん，摸一根，摸一根。哎呀，什么阿姨？哟，呼呼呼呼呼！よし、チョコレート作るぞ。やったやった。よし、よし、気をつけて。いい。お、ほら、ほらほら、いい柔らかさだよ。よしよし、気をつけてね、気をつけて。そう。おお。よいよいよ、危ない危ない危ない。ね。お。お父さん。うん？はい。おいしい？おいしい。有人在吗？有人在吗？你好，请问有人在吗？请问有人在家吗？お父さん、かわいそう。助けてあげてよ。あ、你好。谢谢啊。先生你好，我要还你工具箱。先生，喂，你好，哎，我是。啊？什么？好，好，好，那我赶快过去啊，好。谢谢啊。
心，陈心，你打电话给我，找我什么事啊？你妹妹子熙的骨髓配对还是没有成功，还是没有成功吗？那陈医师啊，还有什么其他的方式可以救救我妹妹啊？我们医院跟美国加州的一家医疗院所有技术交流，他们对血癌的治愈率机会比较高。那去美国一趟治疗要花多少钱呢？最少要10万块美金。谢谢。哎，子旭啊，等一等，还有机会。我怕我妹的状况拖不了那么久。怎么样？血压还算正常。谢谢。你这个时间怎么跑来的？陈医师打给我，要我过来了解一下状况啊。医生说什么？医生说。说什么啊？他说骨髓配对没有成功。那以后莫妮卡就是你的责任了。干嘛这样啊？陈医师刚跟我说，美国加州现在有间医院治疗血癌成功率非常高，我觉得我们可以去试看看。你明知道我这个病现在是没有救的，你为什么不接受现实呢？陈医师刚说我有办法，我还没有放弃，莫妮卡也还没有放弃，你不要自我放弃嘛。你有愿意这样吗？我也想陪着莫妮卡长大，看着他上大学、结婚，然后生小孩。爸，怎么了？哎，这饭店我住过呀。爸，这是医院。二龙啊！走吧。坐那儿去，嗯，小心啊。爸，你乖乖在这边待着，不要乱跑。嗯，好，好，在这边待着。好，乖乖的啊。好，嗯。好面熟哎，我们在哪儿见过？哦，对，我们一块儿打过牌，对不对？贝贝，你认错人了。不会吧？对，那天晚上在老王家吗？我想起来，爸，对，就是你。不好意思哦，我爸习惯性认错人。没事。爸，走了啦。还有，好，还有，还有，哎，有空再来哈。好，走了，走了，贝贝慢走。有空再来啊。
对有无？有啦，唔假啊，哎呀，鱼啊了啊，红个记住。阿伯出来了。阿红啦，凤仪啊。嗯。这我们刚刚钓的，你拿去煮吧。哦吼吼吼，来来来来，阿豪。嘿。嘿。搬你要来对。阿四。来，我来。哦。莫妮卡。是莫妮卡啦。莫妮卡啦。莫妮卡。莫妮卡啦。海王啊。安娜啦。你是咧创啥啦？今年几岁人啊？食饱营养无事做，创治囡仔哦。我哪食饭，你也无要请我啊？你讲一下 A B C D 来听，我请你食饭。我还晓讲我住在遮。我就知啊，大家嘛知你黑黑软脚的，手柄打无三个，你有知条？嘿嘿，你。阿红姐。子旭，来。我问你，迄、那个子旭，今晚呐？拢差不多啦，我搞来免烦恼啦。我想到了。莫妮卡，谁回来啦？真巧啊！哎呀，你在干嘛？爸爸。爸爸。这个我们要请问你。呀。呀哈。莫妮卡呐，莫妮卡。姐姐。妈咪什么时候可以回来陪我？莫妮卡，你想妈咪了？嗯，我好想妈咪，我要妈咪赶快回来陪我。那，莫妮卡，你要乖乖的，要听舅舅的话，妈咪病好了就回来陪你啊。好，我会乖乖。那。我就带你去美国玩好不好？那我要去迪士尼啊。好啊。姐姐。嗯。这是学校的单子。哦。好，姐姐知道了。那莫妮卡先去睡觉好不好？嗯。嗯。那你亲姐姐一下。嗯 ，OK。嗯。去睡觉啊、哦。嗯。叫范子旭，是的，哦，是范子旭，哦，你的业务经验蛮丰富的嘞哈，哎，啊，之前的工作为什么不做了？嗯，就之前公司倒了啦。哎，你看，时机正歹，心力就歹做。是啊，是啊。哦，你的国语、台语、日文，哦，日本語がで来ますか？日本語对话大丈夫です。大丈夫，说说说，OK。啊，我们公司的规定呢？试用期间是三个月 ，OK OK 啊，他那个起薪是30K 啊，30,000块，30K，OK，、哦欸 OK、经理，哎，那个，哦，120K 呢，有希望，有机会，嗯，啊，努力一点就有机会，好不好？那个经理啊，哎，嗯，我再给你借问一下，哎，你讲，我想要给你借头一个月的薪水。啊？你讲啥？啊，都还没有开始工作，啊，就要先借钱？啊，你如果钱拿走了，啊，人不来上班，啊，这有问题呢。
靠腰哦。喂。哦。你好。你好，方先生，请进。听您的口音，您是日本人吧？是，我叫安藤。安藤さんは何か用事ですか？方さん、日本語を喋れますか？はい、我之前在学校学过。ファンさん、まだ今仕事を探してますか？え、どうしてわかった？你在名片向发条公司代表那是一张种名片。哦，すごいね。確かに探している。ファンさん、うちでアルバイトをしてくれませんか？あ、我需要有人帮忙采买，我会付你薪水。いいよいいよ、買い物だけなな。何か必要なな。反正你需要什么就打给我，随时都可以。每周二五才卖完就可以走，一个月薪水三万块。才做这么一点点事，你就付我三万了？我要买的东西，就是有只刚才卖的钱。反正你现在也没有工作，你就先暂时帮我忙。どうですか？わかった。じゃあ、いただきます。すいません。喂，阿光，是不是又是做传销啊？你说什么？找三个下线，本钱就可以拿回来，投资五万人民币。妈咪给你。我哪有那么多钱啊？先这样，拜拜。今天看护请假，没人照顾他。哦，嗯，哎，佩奇，我去上课了，你帮我照顾一下我爸。好好，你爸爸，我们这边休息。嗯，来这边坐。还没准备好吗？准备好什么？排呢排呢。晚上再说，好不好？我先倒水给你喝，啊，你不要乱跑哦，好，好不好？我们见过面，对不对？有有有。打过牌。有两次。对。没有一个人是天生的成功者，唯有不断努力的超越自己，我们才会距离成功近一点，快点。大家有没有信心？有。有信心要不要立即行动？要。好，我们自我鼓励一下，跟着我一起念哦。辛苦一阵子，幸福一辈子。辛苦一阵子，幸福一辈子。买东西不用看价钱，出国不用看时间。买东西不用看价钱，出国不用看时间。三年没有星期天，以后天天荡秋千。发财，发财。
再。好哟，请教一下，有个问题是这个。不好意思，前辈姐，你爸过来找你吗？他不是跟你一起吗？不见了。嗯，不好意思，马上回来啊。不是，怎么会不见呢？对面巷子里头啊，去找牌友打牌。那你急死了！哎呀，没事没事。先生，谢谢你哦。有外汇。你看起来好像有点面熟哎。有有有，我们在医院见过面呢。啊，对对对，谢谢你哦。我操，三缺一。对不对？对对对对对，北北你记性真好。哎，对对对，今天晚上就有，今天不熬夜，不熬夜啊，你一定来啊，没问题没问题，别忘了啊。好，走走走走走。哎，拜拜哦。等一下等一下，嗯，这是我的名片哦，有空打电话给我，请你吃个饭。好，谢谢你哦。OK， 没问题的。走了，北北慢走。你刚刚卖卡，卖啦，阿不来梦醒好不好？好。马周伯啊，伊都保庇我在卡我的女神，那是会使，伊都赐我一个圣杯，笑杯。啾啾，再请妈祖伯保佑我可以打给我的女神啊！什么女神啊？我的女神，她很有气质，又漂亮。跟你说你也不懂啦。来，帮啾啾加油一下。Yes。来，妈祖伯啊，你的保庇我，会使靠我的女神，那是会使，你就出我一个神杯，拜托姐。怎么样，莫妮卡有没有杯？佳佳，你看有杯啦，有杯啦！有杯了，有杯了 ！Yes yes， 莫妮卡，我可以打给我的女神啦。你好，请问是林贝谦小姐吗？我们这里没有这个人哦。没有啊，是林千贝小姐，林千贝小姐，你好，你好，我是范子旭，我是你爸爸。啊？不是，我不是你爸爸，对不起，对不起，我是那一天在你公司楼下的时候遇到你爸爸那一个人。不好意思，我有点紧张，我不知道我自己在说什么。你不用那么紧张，我知道你是谁。范先生，你有空吗？有有有有有，我有空，我有空。上次说好要请你吃饭的。好啊，什么时候？明天。OK， 在哪里？我等等传地址给你。好，拜拜。拜拜。
李小姐，不好意思，我来晚了。没关系，我也刚到。坐嘛。那两位今天想吃点什么呢？你喜欢吃什么？你吃牛吗？吃啊。这边牛排很好吃，那两份牛排全餐好了。两个牛排全餐，啊，谢谢。好，谢谢。你，范先生，你很紧张啊？没有啊。那太阳很大。上次真的很谢谢你。没关系的，小事。对了，我有看你那个名片，你是做传销的。你也懂传销吗？没有，只是我幼稚园同学打给我，跟我说叫我丢50000块人民币找3个下线就可以把本钱拿回来。你没有看新闻啊？前一阵子才有一家公司被查禁处分，你同学讲的那个是 money game 金钱游戏，他其实没有实际上销售产品，都是靠网络在操作，就是传说中的老鼠会，就是拿下线加入的钱然后来支付上线的奖金，所以如果你找不到下线的话公司就倒了。像我这家公司就是合法的传销公司，是受公平会监督的。那么现在呢也成立了多层次传销工会和传销保护基金会，都是用来保障我们这些经营传销的人。翻身，翻身，你刚刚好厉害啊。对，叫我子旭就好了。子旭，上次你去医院是救我妹啊，她的病需要长期住院观察。那你一定很辛苦，花费应该不少吧。加餐厅的菜很好吃，多吃一点。小帮他妈 create 他，他把自己 create 他，生まれてすぐに変われて create 他。風吹くな，小帮他妈他把手。じゃあ父さん遊ぼう。よしじゃあ。あっち向いてほいだね。うん。よじゃんけんぽん。あいこでしょ。あっち向いてほい。もう一回もう一回。じゃんけんぽん。あっち向いてほい。じゃんけんぽん。あっち向いてほい。もう一回もう一回もう一回。じゃんけんぽん。あっち向いてほい。ああ、しおしまい。じゃあね。かくれんぼしようか。うん、父さんの顔ね。よし、じゃあ隠れるね。はい、もういいかい。まだだよ、見ちゃダメ。はい。もういいかい。あれユミ、ユミ見つけ。ユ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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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見つけたぞ。没事吧？我到上，すみません、先生，我到上，すみません。啊，我跟你说，
这是我的外甥女，她叫莫妮卡。莫妮卡，莫妮卡，莫妮卡，这是我老板安藤先生，来跟安藤先生打招呼，说老板好。来嘛，老板好。莫妮卡，对不起，吓到你了。欢迎你来，请进，请你吃巧克力。你听得懂吗？怕什么你？你平常不是大胆的要命吗？嗯。莫妮卡，请坐。坐啊，坐。坐。你在这边看啊，好不好？你不是爱吃巧克力吗？在这边等九九，九九去拿东西哦。安德桑，我烦你。老板，我可以坐吗？哦。爸爸妈妈好吗？妈，爸爸，我妈妈住院，所以没有人像这样陪我玩。莫妮卡，你少在那边乱说，我不就是你的玩具吗？以后只要莫妮卡想要我来，随时都可以叫你舅舅带你来，好吗？舅舅，老板说我可以来玩哎。安藤先生是礼貌，你还在那边当真啊？喂，阿光，我跟你说啊，传销如果是没有对价的产品，那就是违法吸金。我劝你哦，不要再做了，这是 money game。哦，就这样，拜拜。また money game。安藤さん，东西我都放好了。莫妮卡，我们走了。走吧。ファンさん、これ次のリストとお金です。あとこれまたお願いします。はい。安藤さん、任せて。你好。你好。麻烦你。日本挂号。等等，不好意思，这个没有写寄件人的地址哎。嗯，哎，可能要麻烦你写一下哦。又没有写地址。莫妮卡，郭伯家地址几号？那个是电话。对哈，而且那个鼻头路43-1号才对了。鼻头路43-1号。对了。好的，麻烦你，稍等我一下哦。接下来要为公司讲到公司的制度哦，我们 EOM 的制度呢，我们讲。制度决定速度，态度决定高度。我们要从一般的经销商进入到我们的代理商，这个时候呢，除了自己成功之外，还要帮助朋友成功。一般我们讲小成功靠自己，大成功靠什么？团队。大成功靠团队。你从经销商进入到代理商的时候，你除了原本三个好朋友之外，你要再帮助两个新朋友晋升到公司的这个等级。有没有两个新朋友啊？有啊。当初刘备要打曹操的时候，左边找一个谁啊？找一个关公，右边找一个什么？张飞，三个人就可以打下三分天下。来，每个人举起右手来。
拍拍你隔壁，跟他说，你一定找得到两个伙伴。当你找到两个新伙伴之后，帮助这两个新伙伴变成红宝石的时候，你自己晋升为翡翠。这个时候呢，月收入就在台币10万块以上了。大家满不满意啊？满意。这位大姐，你满不满意啊？满意。啊，这个帅哥一个月多赚10万块，满不满意啊？满意。满意，满意还不够啊！这个时候要通通要说。不满意，来说。不满意。对了，在我们这个时代，一个月多赚10万块，怎么可以满意呢？这个时候，你帮助刚刚那个两个新伙伴，一个张飞，一个关公，晋升为公司的翡翠的时候，你自己就晋升为公司的什么？钻石等级。到钻石等级，一个月就可以赚到台币30万以上。大家满不满意啊？不满意。这次你们都会了。所以钻石之后，我们要提升为公司的什么蓝钻，提升为公司的皇冠总裁。这个时候可以月入百万，月入千万。人家讲，个性哪无改，一世人骑乌托邦；个性哪改，变如蓝天山。好，这个时候带着你心爱的家人，好，带着公司的这些伙伴一起环游世界。我们辛苦一阵子，幸福一辈子。打个工好不好？奖励制度到这里告一段落，谢谢大家，谢谢。碧绿，啊，知道知道，来，这样。你助兴。助兴，对，喂，哎，这个，阿金到底助兴？金宝，我跟阿志在做。万山万山，一行吧，一行吧，一行吧。传销啦！你做鸟鸡鸭会哦？对啦，阿久甲日本人在做代志啊。一礼拜做两工，一个月领有3万呢。家伙，阿是来做啥？帮他送民生用品啊，还有寄包裹。啊，寄什么包裹？我哪会知道人的物件，我来看。日本人你也小心嘛！你别拍我妈呀嘞吼，到时呢坐在面上用油花嘞吼，我看你管你啊，搞到靠死。啊，可恶啊！你走一路，一路，一路先。啊啊！我管你这是什么？你别提。来啊，小人行吧吼，啊你拉你唔免拉，哈哈哈！这样子啊，啊你来眼看遐啦，哎呦，哎呦，哎呦，你真有是臭你，啊，那行臭会大哦，你若讲着拍我，你是还袂吵我的呢？班好，你们老板呢？老板呢？哎哎，哎我。啊，什么代志啦？好康的玻璃材，一空也上价，阿叻，嘿，快，哎，生意啊，生意啊，生意啊！你看，啊，每天一杯啦，找回纯净的好身体啦，啊，这每天饮到一杯了吼，对你的筋骨啦，对你的通胃的血路啦，顾你的胃啦，啊，伊每天吼提供你21种的维生素啦，吼，啊加矿物质啦。啊，这吼、保持你的迄落糖都顺啦，吼、哦，啊，搁有益生菌，有诶无诶？哦，这好哦。来，王老师，参考看看哦。你莫麻烦了，啊，对身体好啦。哦，哦，安怎啦？安尼，熊熊加菌啦。哦，足疼嘞，恁坐一下。我来变数一下哈，歹势歹势歹势啦，歹势啦，哪讲哪讲，我来变数一下，谁来？喂喂，
溜溜秋秋吼，吃两粒白酒。子旭，我问你，这是什么？我唔知道。爱学样看人个白相，吼、哦，这个是一个马子，一个负责的相。真的啊？真的。喂，姐啊，啊你那遐不接电话啦？我给你拜托一件代志啊，你一定要跟我斗三工。啊，慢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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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欸，关头试过没？好，好，好，好。海王啊，嗯，咱两个骂字的呢，啊，你讲安怎就安怎啦。哎、喂，子啊，啊，什么代志啊？啊，阿妈中风，啊，奶奶啦。来来来，哎，我今日病了，快快快，快来来来来，不，我来来，慢啦慢啦，这样同位落河啊嘛，你拄多好拄到，今日阿你拍，好，我今日病，今日病了，啊，大爷，哎，阿正义啊，好啦，拍死啦，拍死啦，马后姐啊，开一罐，送一罐，捡猪屎捡无，拄着猪尿屎啦，哎，杰哥，啊，什么意思啊？猪大便捡不到，遇到猪在闹塞，什么都没有了。哦。前三后四惊到无代志，囡仔无惊好哩哩。爬上悬，爬落低，爬上坎仔头，爬落眠床脚，伊也觉，伊也会惊无惊。东风路头，西风路尾，半道行无惊。南风路头，北风路尾，半道行无惊。中风路头，五风路尾，半道行无惊。前三后四惊到无代志，收惊收利利，收甲真清气。食饱饭，睏饱眠，顺手好利利，收。对啊，哎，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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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达到啊，哈，哎，我喜欢你，好啦，好啦，好，拜，安总，做啥啦你？你来去买这啦，本来在讲，可是出门，啥货啦？啊，这啥？哦，这大包。无送买，无啦，这着海凤姐啊。我这我的，我的，我食健康的。嘿啦，嘿，食健康的。嘿啊，我提较贵啊，拜托主席去我提啦。嘿啦，对我熟识头家。哦，好好好。食健康的还是过倒一门路的啦。血路的。血路的。嗯，过血路的。对啦，人若有血吼，血路是爱过。对啦，真正。喂，我哩。哎呀，你啉看卖啊嘞！啊，啉啊老好吼，敢会袂歹啉哦？找子旭，子旭即摆咧做这啊？好，袂歹啉哦，敢若果汁嘞，对无？好啉哦，啉看真正啦。安怎啦？我不爱啉。嘿，你啉看卖啊嘞吧？我爱啉啦。你吼，嘴一大个啦，提起。啊，我无讲啥。两只老虎。爸爸
もう一度考えてみてください。嗨，莫妮卡。嗨，你好，你好。莫妮卡，不好意思，安多桑。刚刚那些人看起来像霓虹龙雅库萨，他们跟你是什么关系？范さん、私がヤクザに見えますか？你看起来是不像，不过我现在在帮你工作。假如我做违法的事情被抓去关，莫妮卡的妈妈还在医院，如果剩莫妮卡一个人怎么办？范さん，我向你保证，私は普通の日本人です。あの絶対ヤクザじゃないですから。是我误会了，安藤さん、すみません。すみません。没关系，没关系。是我想太多。莫妮卡，今天要做什么？做什么？我要吃巧克力。范さん，莫妮卡母亲的病很严重嘛？有需要帮忙的话，你不要客气。为了莫妮卡，我愿意尽点心力。莫妮卡，来跟老板说谢谢。老板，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来喽！哎，李杯，来，李杯杯特调，来，我最喜欢你的特调了。哎，子旭呀，今天来这里是来向李杯杯示威的，是不是？带着这么漂亮又有气质的女朋友来啊？给你介绍一下，这是我的上线。哦，李先生您好，哎，我是林千贝。林千杯哦，林千杯能够喝一千杯呀、啊，你中豪杰啊！林千杯，林千杯，林千杯，我记起来了。正在休息。李杯，这是我的名片。你还要给我名片，真是的。哎，主要今天来哈，就是跟你推荐一下我们公司的产品。直销啊？是。多层次传销。多层次传销。李先生，我们公司这一系列的产品呢，可以提供人体所需的21种维生素跟矿物质，对于我们身体健康是非常有帮助的。子旭啊，你是觉得李贝贝不够健康，需要吃这个玩意儿？李贝贝，可能国成没跟你提过，但他有跟我说过，他其实非常担心你的健康状况。国成有跟你提到我。我的事啊，他最担心就是你身体状况，他怕你再这样耗还能撑几年呢。但是呢，我们这个产品，它不是让你一个人单打独斗的。其实我们公司呢会有整个团队跟伙伴都支持您，重点是可以永续经营啊，像国成您的儿子也可以世袭下去你所有的事业。世袭？哎。约时间，你们两个跟国成还有我哈，别忘了。好，再见，再见，再来，再来，再来。先走了，保重身体。好，拜拜，拜拜，拜今嘛是安哈，哈，恰恰着，食饭风底大咧，三脚着，两脚跳，搞什么？舅舅谈恋爱啦！哦，谈恋爱了。嘿吼，其他干呐，他现在啊在追一个做传销的女生。传销？嗯。啊，唔得鸟车回。所以接下来我应该怎么做啊？
是全部都把他们约出来吗？不是，是把你觉得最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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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跟你说哦，唔通啊害阮子胥，你点点我不是讲你，我是准备了去药啊哦，食一顿饭叉东叉西，死了去。阿公，你怎么骂人啊？吃饭。哥，我跟你说。我现在做这间公司是合法的，不一样。不然你问阿豪啊。我怎么会知道？你即马甲较早阿哥同款，想要安尼赶紧吼，赚一栋大栋钱，看会当安尼一波登天，无安跳起就摕到啊。结果吼，跋倒落来，跋一个险死，赚了一寡钱拢了了了啊。我你刚才搬倒来到这，搁一间小店，搁一个后生头替我做网购。人若要赚钱哦，爱一步啊一步啊来，脚踏实地。金十波是本村的，有较稳。先生留下的字，叫做细字，知无？阿哥啊！不赶快赚钱，来不及了。我想要。吃紧弄破碗。辛苦。子胥，阿公，阿公你怎么来了？我煮鱼仔汤来。你即摆需要补营养，知无？吼，若胃口无好吼，这营养的吼加啉寡，用汤匙啊。营养餐不好吃，我也没胃口，有鱼汤真好。那多喝点呐，哈，营养。啊，子胥啊，我跟你道，迄子胥吼，我讲的话伊拢无插我，换你去遐讲，看有好无？我哥不听话。嗯，阿公你就骂他啊。骂啊！结果也无路用啊啦，伊吼，甲我讲，伊若无赶紧趁钱吼，都背负啊。了不起啊！难怪他要带我去美国。去倒？你讲一下。他要带我去美国治病。要受骨，就是安遮咧欠钱用，啊，我拢唔知影，佫三日一直甲骂，一直甲怼。我没有要去美国。我不会去美国的，我会跟我哥讲，有钱也不去。阿公，谢谢你一直那么照顾我们家。哎，莫妮卡，辛苦你。别想阿济。要去美国钱的代志，阿哥会甲你斗拍算，啊无你叫阿哥，你叫假哟。爸爸好了吗？老板，我可以问你一个问题吗？好啊。
你为什么一直在做巧克力？我出差的时候，用美惠的电话说：“爸爸，巧克力快吃完了，你什么时候回家？”真的很爱吃巧克力，所以我知道尤美喜欢的是爸爸，而不是巧克力。你说什么？我说尤美喜欢的是爸爸，而不是巧克力。好きだとばかり思っていた。爸爸。モニカ、如果心情要给你一个愿望，你希望得到什么？我希望妈妈健康、平安、快乐，但不要死掉。那老爸，你的愿望呢？よし。我已经没有愿望了。老爸，愿望是不能浪费的哦。那你把愿望给我好了。你在做传销？嗨，怎么了吗？那你现在做的怎么样？对我来说，它就只是一份工作，赶快找到很多下线，把钱赚到。你再不去做传销吧，你这种态度只是在买东西，又叫人来帮你买东西。态度不重要吧，重要的是我能赶快赚到足够的钱，对吧？快点啦，快点，你要听话。好，你不要就算了。莫妮卡，你等一下，这个给你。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安藤上，我们走了。皇上，我希望不要我像我一样，不然做了让人自己后悔的事。如果你是我，你会跟我一样。走走走，来，去找妈妈。
怎么水果都没有吃啊？谁帮你绑的？姑婆帮我绑的。嗯，绑的真好。这是什么？这是什么？这是妈咪出院后牵着我去海边玩哦，太阳公公，还有白一朵朵的哦，然后鸟飞来飞去的，姐姐在这边。姐姐在这边跳水，跳水，一直跳，一直跳。嗯，可是妈咪是短头发耶。因为我不会画。那你穿是什么？这是十字的衣服。谁买给你的？姐姐。啊。好，你帮我拿下来吧。我想上厕所。去去去，快去。药还没吃。嗯。等一下，嘴巴张开。嗯。怎么流血了？是流血。来，擦，流血。我自己来。会不舒服啊，会痛。你干嘛去做传销？你干嘛不去找一份正常的工作啊？什么叫正常的工作？传销也是正常的工作啊。反正我赶快赚到钱带你去美国治疗啊。我什么时候说过我要去美国？我就是要医好你，不准给我死掉。我也想要活久一点。那你就不要那么任性啊！给我好好活着。爸爸，我不要你死掉。那个，我去找医生。妈妈，哎呦，安娜，满啊，你都来啦，对不？绝对甲你的命同款，我予你满出满入。好康，唔才会斗相报。即摆外头日日，人拢来啊！我跟你讲哦，紧哦，无等下无你的份。哼哼，好，好，好 ，OK， 等你哦，嘿嘿。阿哥。阿哥都回来了。哦，你那个手机这边也给我一下。嗯，我被哪有公司呀？啊，这个没关系啊，这个我先不用管。你都没问题哈，你最后这边签一下名啊，签签日，这都可以。嗯。还拿给我们签。啊，舅舅，阿志叔叔。子旭啊，来姐。莫妮卡，过来。嗨。阿哥啊，我问你咧，是安那子熙，你要甲送去美国治疗的代志，要哪我知？无，就惊你会烦恼啊。恁兄妹啊吼，个性拢同款，重点是你那边哪做？什么要哪做？要写会啊。是传销啦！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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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什么销拢同款。你迄、你迄什么销，迄要安怎做？你甲我讲，阿哥甲你斗做。我人面宽，熟识人济。啊，都迄是。啊，我即摆签好啊，咱就一家人啊，哈。一家人哦。嘿啊。啊，你要吃我的生哦？安尼我吃袂落。Thank you.
苦。OK， 辛苦一阵子，幸福一辈子。啊！前辈，这阵子有你陪伴，真好。我也很谢谢你啊，我已经好久没有笑得这么开心了。但我觉得，如果我们不用因为钱的事情而困扰，会更开心吧。你不要想这么多，这只是阶段性而已。你表现得很好啊，你要对自己有信心。有很好吗？你已经有一个很好的开始啦。那我们什么时候开始啊？羞羞，对他来说这是一个很害羞的动作。啊，乖。挂号退进。像哎，日本退的。中山阿将啊！你害我无头咯！人家要找到你袂当，怎么看卖啊？内面夹什么货？袂使安尼啦！嘿，啊，老袂夹物件咧！哦，你莫烦恼这啦！你才趣味的呢，迄物件也毋是你的，嘛毋是你夹的，啊，你也插人内底夹什么？啊，个人夹的有诶，无诶，去管吼，你着莫靠。阮这故意囡仔，袂有啥物违法的物件，莫插，十插嗯。阿爸，你免请我啊！耶耶耶！爆地啦！Chocolate. 心爱的女友咪的，これはお父さんが夢のために作った手作りチョコだよ。お父さん、安藤正夫、安藤正男。すげえ。安藤さん，我知道你在日本是做什么的，也知道你为什么这么关心我做传销。日本ネットワークビジネスのレジェンド安藤正夫。放上，
どうしてそれを？不好意思，这是我在网络上查的。我很想知道，你在日本传销界这么成功，为什么不做传销了？それでは続きまして、2011年度日本マルチレベルマーケティング最高栄誉賞の発表です。受賞者は安藤正夫さんです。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皆さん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このような賞をいただけて誠に光栄に思います。地震だ、揺れてるよ。8.8 の巨大地震が起きました。この地震により気象庁は東北および関東地方の太平洋沿岸部に大津波警報を出しました。宮城県、岩手県、福島県ではこれまでに例のないような壊滅的な被害が出ており、政府によると現時点での詳しい被害状況はまだ把握しておりません。我做传销骗钱工有什么用？じゃあ言いましょう。あの東日本大震災で私は妻と娘を失いました。一緒にいればよかった。私が台湾に来たのは妻が台湾人だから、台湾で恋に落ちて結婚して、台湾での妻と娘の思い出が日本での痛みを忘れさせてくれる。すみません。让你想到痛苦的过去。ファンさん、仕事は全身全霊を尽くさなければいけません。
社船にも家族のように接しなければいけません。残念ながら私は夢中になったおかげで家族のことをおろそかにしてしまいました。家族を失ってしまったら仕事している意味はありません。そりゃお金は結構稼ぎました。でも震災の義援金でほとんど使いました。可是那是地震天灾，你的家人一定可以理解，这跟你做传销一点关系都没有。我觉得你要选择放下。产品就是人品，你的人品就是你的优势。你要像爱你的家人一样去关心你的下线。你分享的产品就有说服力。你看，要融化这个巧克力，需要的是什么？温度啊。对。有温度，就能做出你想要的形状。你最初的目的应该不只是赚钱，你是为了你妹妹，就是你的温度。嗯，你看，温度让他们牵起手，紧紧连在一起。知道这些盒子是什么吗？不就装巧克力吗？不对，是我内心的温度。内心的温度？你知道你最让人感动的是什么吗？是什么？你爱你的家人和朋友，你有一个温暖的心。你们其实是一个团队，小心的成功才是你的成功，所以要把帮助别人成功放在第一位，要用无私的爱心来关照他们。关照他们。2000年有部电影叫《让爱传出去》，剧中小男孩想改变这个世界，他决定帮助三个人，并请得到帮助的这三个人再将爱情传达给三个需要帮忙的人。他表现的就是无私的爱，并且还有主动帮助别人，所以。无私的爱，这也是我们传销界要传达的精神。而你就是要把这无私的爱一代一代传下去，让爱传出去，没有意思哦。喂，你好。好，我马上过去。安道长，
细，仔细，不怕好、哦。仔细，仔细，加油啊！陈医师，麻烦你了，拜托、啊。我们先在外面等一下。先留步。我已经很努力了，我真的很努力了，我只不过单纯的想给莫妮卡还有子熙一个完整的家，为什么有那么难吗？有那么难吗？多少？我很努力。没有那么难吧？为什么？陈医师，陈医师，我妹的状况怎么样？子熙目前的状况是暂时稳定了，但是还是要在 ICU 做隔离。可是因为他白血球的数量非常的低，所以要尽快找到骨髓适合的人来做骨髓移植，不然晚了恐怕就来不及了。都试过那么多次，没有一次成功，现在去哪里找配对的人啊？子旭，有希望就不要放弃。子旭，你哥来，陈哥，我你讲吼，这水果是拜神明的，给侬吃光啊。好，阿哥，谢谢。生气啊？好。跟阿哥伯说谢谢。哥伯，谢谢，拜拜。子旭讲一下话咧。哎、hey, ，Hello， 欢迎各位姐姐来到今天这个小小的 party。叫妹妹，叫妹妹哈，啊，叫妹妹，没问题。欢迎各位妹妹来，跟各位分享一下我们公司的产品啊，高钙素啊，它是来自我们纽西兰，完全没有受到污染，所以非常适合我们人体可以吸收。有没有像这样的随身带在身边，随时想到就来一颗？你甲想看卖啊咧，较早我迄个年代吼。恁小妹买这款高科技的物件，我若有这落物件吼，我著今仔毋是百五，我著变百九。来来来来来，哎呦，这样这样，嘿，免客气。咱人的血路吼，都爱顾。人讲血路若通吼，咱就满面春风啦。啊，血路若未通，就是中风。厝的一个人中风，规家伙做咧起空。你啉你啉，随啉随有感觉，高科技的物件。嗯，哎，啉看卖啊。这个物件就是好，空底吼，地基上重要。万丈高楼重地起啊，地基若空无在啊，地动来嘛是倒，对不对？是的。下一项。这个虽然说可以帮助你们的健康很好之外，当然它也是可以成为每一份事业。但可以因为哦，你们现在结婚啊，需要很多费用，欢迎你一起加入我们，阿娟。对。好啊，子旭。目前情况都很稳定，小妹妹，妈妈很好哦。好。行。妈妈在里面呢。隔壁那个阿姨啊，真。阿勇啊。哎、欸，有好话就来催啊！安怎啦？你阿妈去中风哦？无啦，啥物拢阮阿妈中风。啊，无用咯。你敢看我迄两罐哦？阮阿妈无食，是我煮害啦。啊！
坦白甲你讲，我本来暗棍啊，今日呢酸酸甲袂酸，脚骨嘛拢无力通爬楼梯啦。嗯。结果我阿妈无食吼，我翘起食，从咧拉拉拉食食食食一礼拜吼，吼、哦，规个拢轻松去，脚骨嘛用起有力，上解欢喜哦，就是阮某啦。哎呦！哎呦！啊，物件你食，你无欢喜，即嘛是。我坦白甲你讲，本来拢阮某甲我掠零，啊，我咧食食了吼，用起了换我甲阮某掠零啦，嘿啦，买两罐，买两罐，咖啡罐啦，会足麻烦买。买啦，赶紧煮了，明仔日麻烦上来啦。啊，毋着愈食愈俗，食到尾啊，食免钱就好啦，对啦，好了，好好好，安尼加酒加酒加酒，好。啊，甲遐好康咧，你讲诶。啊，煮了你晓啥哦？食啥物啦？一空掠两尾啊。掠香食，哦，掠香食哟。恁太太吼，若要用伊，佫有迄个抹水哦。有啦，哈，配着，配着，配着啦。佫配着啊？啊，佫是配着谁啦？你，你看，莫看我，我少年酒伊袂，即马老我嘛袂。你咧水面嘞？唔是啊，你两莫乱啦。配着啥？啥物配着？病卡来，子熙的骨髓配对成功啊啦！哎，遐几个百分之一呢？真正假的啦！真正的啦！莫妮卡，妈咪该回来了！妈咪该回来了！啊，妈咪回来呀！讲起个妈咪回来呀！伊讲听好难哦，袂着袂着。好啦好啦好啦，笑。伊啦。安德桑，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痛不痛？我帮你呼呼。痛痛痛痛都不见。你要谢的人，让我要谢的是同一个人，应该是他，莫妮卡。谢谢你，莫妮卡。不用客气，老板，加油！みんながモニカに救われたんだよ。姐姐，她说什么？她说，都是因为你，让我们大家都活过来啦。所以你棒棒哦。爸。爸。原本喜欢的是爸爸，而不是巧克力。お父さんの愛をみんなに分けたいんだって。希望你珍惜你年轻的幸福，不要让你的幸福溜走。会的。爸爸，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Yes。出院以后啊，就做你最爱吃的蒸蛋，好吧？好耶，好耶！爸爸，下来。妈妈，姐姐的婆婆叫什么啊？叫舅妈。怎么了？舅妈，舅妈，舅妈！莫妮卡，你在讲什么？所以现在是嫂子吗？神经啊！一样叫姐姐就好了啦。祝你早日康复。谢谢你，千贝姐。千贝姐，真的很谢谢你，在我们家这么辛苦的时候，陪伴着我哥。没什么，应该的。无聊。舅舅，
你什么时候要跟舅妈结婚？我要当花童哎！干嘛？你催舅舅婚啊？哎呀，问了一个好害羞的问题。我天哪，小屁股都变成大屁股了。哎呀，我都抱不动了。有人高兴啊。在几个月前，其实我还是一个非常的彷徨、无知，遭受到亲情还有财源双重打击下的一位年轻人。那时候我只想透过传销赚到我想要赚到的钱，因为我的上线带领我进入 EOM 这个大家庭，因为你让我相信我自己能够办得到，希望接下来的日子里我们能够手牵手的走下去。让我们欢迎我的上线林千蓓小姐。接下来我要欢迎我生命中一位很棒的老师，也许大家对他不是很熟悉，但他在日本是连续5年传销界的业绩冠军，让我们欢迎安藤正男安斗马昭安斗上。介绍我生命中非常重要的人，如果没有他，我没有办法站在这边跟各位分享。当然，我的业绩很好，也跟他有关，那就是我的阿公，让我们欢迎他。那真变小了，那久了，那你说说。阿公。不曝光吧。大家好，好，非常好。呀，谢谢。在座泡泡啊，跟我同款，你若大家泡平吼，你嘛会成为钻石，而且咱阁会戴皇冠，对不？蓝钻先生。好，我说完了。我不要下台可以吗？可以可以，阿公，在。好的，我想跟各位说，天下没有白吃的午餐，我们只要尽力而为，我们以后天天都能够荡秋千。接下来我们想借用各位的双手还有胸膛，拥抱我们身旁的上线还有各位伙伴，来吧，一起起立嘛。还有我们现在先起立机会啊，来给阿公烂一点。そちらで仲良くやってますか。とっても会いたいです。やっと私は踏み立てそうです。今の私にはやるべきこと、助けるべき人が見つかった。ユミがくれた愛を皆と分かち合い広げていきたい。安藤さん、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
安德桑，真的很谢谢你。一路顺风。爸爸。莫妮卡。モニカまたね。安藤さん、さよなら。安藤さん、バイバイ。走吧。嗯，走，进去吧。上留下来的，这是地契。嗯，那写什么？子秀，子希，元気ですか？私の人生を思い起こせば、どんなに愛して、どんなに努力したとしても、所詮神の理の流れのもとにはどうにもなりません。あなたたちのおかげです。あなたたちの愛が私に再びその素晴らしさを教えてくれました。地球は丸く、道は果てなく続く。たとえ地図のどこにいても、あなたたちのことをずっと思っています。愛はどこにいても私たちをつなげています。その愛を一緒に世界中に届けましょう。愛のもとに私も奇跡というものを実感しました。ありがとう。ありがとう。